转弥勒救苦救，弥勒下世不为亲，命报邪路灵山地，莲花印证可三世，落在中原三圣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津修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分为正开无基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今在人间中华庙，九连圣教归上心，天花老庙随玉算，修缘变化在波动，南北两极连同时，分缘果切在中央，老庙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英语要笑归家去，思念东来弥勒经，用心思念不来去，多多金莲去调息，昔日西来平阳子，用语点题化成经，每日至心常思念，南在八难不来亲，要上幸福今礼拜。相持聪明智慧心，又听社人胡说话，好选意马念无声。老庙降下真天照，用心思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神皇来对号，各事灵动查得清。三观大地自比自，正做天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甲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心领36愿咒，五表灵官紧随紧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乡里得安宁，八方神武为将帅，精炼方法显神通，也去做皮也热愿，决定神罗七宝星，规定八方为岁首，肃清诸恶挂架兵，大求元人用义路，火攻落地化为平，四海灵王来助道。国家上魂去定通，十方天兵护佛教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回家去，宣导三阳弥勒尊，无妨铁灵下下生，受福南严归正宗，东来坐下真言咒，传下东来大传诵经，平时岔路常思念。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思念一遍神通大，思念两遍得超生，思念三遍神鬼拍，梦量邪魔化为形，修持劫雷顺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灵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就是。接下来是回向哈，请各位前贤